了门，关了窗，熄了灯，闭了眼，什么。你好。好。我路过这里的，我问一下啊，这附近有没有充电桩？然后我的车马上没电了，我想找个地方去充个电。我们村上是有一个，但是前两天我见他在维修，不知道现在修好了没。这样。那附近还其他地方还有没有充电站啊？其他地方你得到山下，离这得有二三十公里了。二三十公里那么远？对。那附近还有没有饭店？我想去找个地方吃个饭去。没有，饭店也在山下边。你是一个人过来这旅游的？对，我一个人来这边旅游的。那你要是不嫌弃的话，中午可以到我们家去将就一顿。是你们家，这不太好意思吧？没啥呀，我们家就在这前边，很近的。啊，就在前边是吧？对。那行，谢谢你啊。那你得等我把衣服洗完。好的，好的。我带你过去。好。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个是我们这儿的山楂树，到九月份才成熟，成熟之后整个树上都是红色，特别好看。我们快走吧，前面就是我家了。那我回来了。你在远方的山上。今天咱俩来了有客人，然后中午在家吃饭了。啊，奶奶好。哎，关灯吧。哎，好嘞好嘞，谢谢奶奶。啊，我在这站一会儿就行。这个你们家院子好漂亮，这平时都是你自己打理的吗？不是，平常都是我奶奶打理的。啊，奶奶弄的。对。我在鼓楼的夜色中。啊，陶是吧？啊，谢谢奶奶，谢谢奶奶。等一会儿我晾完衣服，然后我去空地里边，我挖点菜，然后我们炒着吃。哦，那我跟你一块儿去吧。行，可近就在这后边。行好。这些菜都是你们自己种的吗？对呀，这些菜都是我奶奶种的。哦，奶奶种的。我们家这边每家每户都有自己的地的，所以说想吃什么就种什么。自给自足真好。你们这儿风景实在太漂亮了。是的，我们这儿山好水好人也好。你人也长得挺漂亮的。莫名的倾诉。你是在拍视频吗？然后我出来旅游，我喜欢记录一下生活。你不介意吧？如果说介意的话，我就不拍了。没事没事，不介意。留在山河。这个是西葫芦吗？是啊。怎么长这么大？我也不知道这一棵为什么长这么大，这么大。我看一下。这么大的西葫芦，还有一个呢。再那个太大了，再摘一个小。呀，我在这些菜够咱们吃了，我们走吧。好，小心一点哦。好。在别处沉默相遇和期待。哎，对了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丫丫就行了。丫丫。对。这名字挺好听的。对了，那个平时就你和奶奶在家吗？我爷爷他就在那边路边摆摊呢。哦，在那边摆摊呢。对，然后每年就是农忙的时候，因为我爷爷家种的有那个桃子嘛，熟了我都会过来帮帮忙。哦，这样。把所有停不下的言语变成秘密，关上了门。这个是不是捞了？莫名的倾诉。这样的场吗？请问谁来将它带走呢？计划把深渊化成歌，留在山河。那过来吃饭吧，我去叫完爷过来吃饭。我去把我爷叫过来吃饭。啊，我跟你一块去吧。就在这旁边。啊，我跟你一块去。爷，收团回家吃饭吧，煮好饭了。啊，收团。今天咱家有客人要来咱家吃中午饭了。啊，爷爷好。南城你好。谢牙。产高致是最低140，没啥事儿。多吃点儿，尽量多吃点儿这个新鲜的蔬菜水果。好了。这个呢？还有个来接的。家里没有啥好菜招待你的，你就这样将就一顿吃吧。
这个已经很丰盛了，我平时在城里面都抽到这些东西的。哎呀，这就是这家常饭，你就凑合着吃吧。哦哦哦，谢谢爷，谢谢爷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，爷。嗯。那个，你在我家坐着先休息一会儿吧，然后我这会儿得去趟山里边，然后摘点桃子，我们做个罐头。那我跟你一块儿去吧。嗯，不用了吧，因为山路挺难走的。没事，我就是来旅游的，我可以的，我跟你一块儿去吧。行，那我走吧，我带你一块儿。行。谁跟着摘桃了？哎，丫丫来了。啊，我等会儿摘点桃做罐头来，行，然后那梯子等会儿叫我用一下呗。好，用吧，用吧。啊，是吧，好。我们到了，这就是我们家的桃林。哇，这些都是你们家的呀？对。这平时都是你们自己收的吗？以前是爷爷奶奶收，但是现在不是有那个集中收购商嘛，然后我们摘完之后，然后给他们送过去就行了。因为爷爷奶奶年纪也大了，不想让他们收。哦，这样的。对，我们找红一点的摘。此刻我在远方，思念你。桃花已不觉开满了西山。呀、哎，嗯，你这儿干嘛呢？这个树上桃胶好多啊，我想给它摘掉。桃胶？对。这个可以干嘛呀、啊？这个，就是回去简单处理一下，然后可以煲汤啊、烧粥都可以。嗯，这样的。嗯。好了，咱走吧，这些桃子已经够做很多罐头了。行。这生生世世的轮回变幻无常，美人你一直是我的春天。嗯，要不我就先回去了。嗯，这个山路也比较难走，你能带我去看下那个充电桩修好了吗？修好的话，我就充完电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嗯，可以。你要不在我家吃完晚饭再走吧？嗯，我就不吃了吧，我就先回去了。你去车里待着吧。嗯，奶奶。我就不吃了吧，然后这个山路比较难走，我就先回去了。那你给买点啊。啊，好嘞好嘞，奶奶，好嘞奶奶。嗯，你稍等一会儿啊。这些桃子你拿着路上吃吧。嗯，是是是。可新鲜，反正是。好吧。嗯，那我带你去看一下那个充电桩。嗯，好嘞好嘞。可我在远方。山儿，没拿那个充电桩锁好了没？没有。嗯，我这另外一个零件会了，这个我今天的就学好了。哦，好吧，行吧，那你先走了啊。嗯，要不你今天就先在这儿住一晚上吧。我前面我叔叔家他们家有房子可以住，我带你过去。嗯，那行吧，那行吧。嗯，跟我带你去一下。好。三儿，哎，做饭了啊？有的。他叔没在家，没在家去干活了。哦，就我一个朋友，然后就是来这玩了，然后太晚了，然后没法走了，他车没有电，然后俺家不是没地儿住吗？给咱家住一夜。好，可以。你可以打到上你的房间溜开呗。行呀，行，那我上带他上去看一下。啊，你带他去开吧。走吧，我带你去楼上看一下。好。你这边去住，你先看一下。嗯，这看着挺干净的，这个。对，我叔之前就给他改造了一下嘛，然后就是方便过来旅游的人住。哦，这样子。对，我婶也挺干净，所以弄得挺干净的，你就在这儿凑合一夜吧。行，好了。行，那你收拾一下，赶紧休息吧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好。曾感受过，想装在借口，想装在借口，你妈没有告诉你，装的。